这是一片美丽又贫瘠、闭塞而又孤寂的土地。在这与世隔绝的大山深处，他闪动着渴望与童真的双眸，想给自己的梦想插上翅膀。坚守在这里的武警边防官兵风雨兼程，为他们点亮了人生的灯塔。走进云南西蒙大山，感受驻扎在中国最古老的民族地区的武警边防官兵们对当地百姓的关心和帮助。军事纪实本期播出大山深处的守望。我叫南木，老虎族女孩，今年13岁。我的家乡在云南省西蒙县丽索乡丽索村。我爱我的家乡，爱这得巍峨的高山，爱这得漂亮的云海。但是我更想去外面的世界看看，那得有我遥不可及的梦想。老妈，我家回了，去得加油。我就要忙不歇的在嘿。你在写什么呀？我在写给秋云叔叔一封信。尊敬的秋云叔叔，您好，我是纳姆，是丽索乡中小学4年级2班的同学。我很感谢。稚嫩的声音，专注的表情，不用说也看得出来，信中的秋云叔叔对于纳姆来说，一定是一位很重要的人。就是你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见到他。什么时候见到就什么时候给。信写好后，纳姆小心翼翼地叠好并塞进信封，装进了书包的最底层。连同信件一起装进去的还有他沉甸甸的希望。哎，你在这边。秋云，普洱市边防支队丽索边防派出所一名武警干事，此时正在丽索村进行走访调查。这上面炸四家，炸四你应该有印象吧？你认不认识？不认识。不认识啊？哦，你们在此上面那个炸四家，炸四你认识吗？我不认识，我也不是。周围还有略黑的脸庞令秋云显得有些严肃。下乡走访是他日常工作之一，但这一次有所不同，这项工作还关系到纳姆的未来。他们在努力寻找能够帮助纳姆证明自己身份的线索。喂，丽索乡是西蒙县唯一的拉祜族乡，与缅甸隔河相望。由于境外贩毒形势严峻，秋云作为一名边防武警，定期会到丽索乡小学进行禁毒教育。我参加禁毒志愿者的时候，我就第一次看见他了。第一次看见的时候害怕，看见他就好像觉得凶凶的。认识他的时候呢，我就发现这个小姑娘呢有点特别，她很不善于沟通。后来在我们培训的时候之后呢，就觉得也没有那么凶，就是
他说话的时候，有些地方他很亲切呀、啊。每次我给他们进行培训的时候吧，我都会要求他们这些志愿者的话，就是要大胆的走上台去，上去展示自己5分钟的时间，就自我介绍嘛。然后有一次呢，他就上去，他就说着说着，他就使劲的在那里哭。去一次是要给我们听，说话要大胆，要勇敢的站上讲台。他才跟我讲啊，他第一句话是这么说的，他说他想要个户口。没有户口的话，我就不能上大学。上大学可以让我走出大山，发挥我的梦想。大山不好吗？好是好，但是不想贫穷落后。那么13岁了，却一直没能落户，这在常人看来不可能发生的事情，就发生在了他身上。这个沉重的担子也一直压得他喘不过气来。刚刚认识的时候不熟悉，他们就说你没户口肯定是外国人，因为像这样说的话就觉得别人都瞧不起我，就心里难受。更让纳姆难受的是，因为没有户口，纳姆到了10岁才暂时以外籍学生的身份开始入学读书。有些时候我去饭店的时候看见他们学生回来了，就想他们都在上学，为什么我却不能上呢？我就这样想。一个13、14岁的小孩了吧，他还没有户口，是吧？这个就是在我们看来是觉得不可理解的。其实他母亲，是个外国人，啊，他爸呢，然后是个中国人，跨国婚姻这样的嘛，其实在我们边境地区，啊，是存在的。但是就是因为他们没有文化，啊，就觉得小孩生出来了，落不落户的没事。西蒙县利索乡海拔1475米，国境线长13.8公里，生活在这里的百姓主要以种植茶叶、咖啡、橡胶等农作物为主要经济来源。纳姆的父母一直在家务农，生活并不富裕，而且不懂汉语，没有办法去给纳姆办理户口。他们主要的经济收入就是茶叶跟咖啡。我们了解一下，就是每年他一个家族里面就是可能就是4000来块钱的收入。政府对当地百姓的帮扶这些年一直没有停止，但是由于这里交通闭塞，农作物的收入毕竟有限，当地百姓的生活水平仍然需要提高。为了响应19大报告中提出坚决打赢脱贫攻坚战的目标，武警普洱边防支队利索乡边防派出所也加大了扶贫力度。19大会议精神在这个4大点的上面不是这个号召要打赢这个脱贫攻坚战嘛？我们在完成本职工作的同时呢，我们想就是怎么在这个打赢这个脱贫攻坚战上想办法，这个为老百姓呢这个做点实事。我们在产业扶贫上面，我们这个给他们约建茶厂啊，在产业上让他们征收，包括养殖这种种猪啊。除了让他们致富以外，最重要的还是要扶智。我们也觉得这个精神上的东西呢，又是根源性的东西。在辖区开展扶贫项目，给他们物质上的帮助虽然缓解了燃眉之急，但却不是长久之计。能够让利索乡真正实现脱贫，还是要着重培养这里的青少年，让他们扛起建设家乡的重任。而考上大学，学习更多的知识，接受更好的教育，几乎是他们改变命运的唯一道路。贫穷不是问题，知识能改变命运，一定要让他们树立这样一个信念。凝视着纳姆晶亮的目光，你并不能感觉到他生活的艰辛，反而是满满的淳朴与勤劳，
或许还有一丝担忧。已经小学四年级的他时常会为自己的未来担忧，也想让户口赶快落户，我让我去更好的学校读书。六年级的时候，如果我考上了西蒙县一中的话，我如果我没有户口，肯定不得去啊。力所乡边防派出所的武警干部一直在竭尽全力地帮助这里的孩子，营造良好的学习环境。秋云也不例外。对我本人了吗？我觉得是触动很大。反正我心里面我就下了个决心，反正不管有多困难，啊，有多复杂，啊，只要是这个小孩，是在中国出生的，我就一定要想办法把他这个户口给解决。应该要很难吧？很开心啊！我就想，终于有一道光照亮我了，有一条路了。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国籍法》第四条规定，父母双方或一方为中国公民，本人出生在中国，具有中国国籍。然而，事隔多年，纳姆要办理户口，就需要准备相应的申报材料。最重要的两点就是，要提供亲子鉴定，以及在中国出生的证明。落户的话，就涉及到要做什么亲子鉴定这些，亲子鉴定费是还是比较高的。就是一个人都要一两千块钱嘛，所以对于他们来说肯定是一个很大的一笔开支嘛。他爸就当时就是没同意去做这个亲子鉴定。13年前，纳姆是在家中出生，并没有医院出具的出生证明。而提起亲子鉴定，本来汉语就说得不好的扎斯一句话也说不出来。没办法。对于这个地地道道的农民来说，他何尝不想给女儿办户口？但是他们实在没有能力去承担昂贵的亲子鉴定费用，事情就一拖再拖。你像我们开户嘛，就连那个十个那个改进。是妈妈跟我说，这个俺哥这打了副科的嘛，这得不会到多嘛，妈过来了没有到啊？纳姆并没有责怪父母，他能理解父母的不易。先起来嘛，做好饭，位置操作嘛，又去干了豆啊，晚上回来嘛又晚，所以那么多。为了让纳姆和父亲尽早做上亲子鉴定，力所边防派出所的官兵们想了很多办法。上面这些人啊，一个一个的在调查。我们呢，这个就积极的跟这个公安局汇报，然后争取了这个由市这个司法鉴定机构下来，到我们这个村乡镇这个地方来开展工作。我和我们的战友一起做他的工作，就是说，你不要担心钱的问题，啊，然后来做了以后，钱呢，就是他能出多少就出多少，如果他出不了的话，就是我还有我们战友，啊，我们会给他垫上。你叫什么名字？纳姆。几经周折，纳姆终于可以做亲子鉴定了。而要想落户，还必须证明纳姆是在中国出生，这一点谁又能证明呢？这样做会不会成功啊？我就是在想，担心，就是担心，可能做不来吧。那么久，那么悠久的人，肯定，那些人都肯定忘记了。我就在想，这些天秋云他们都在走访调查，为的就是证明纳姆在中国出生。而对于十几年前的事情，进行调查取证并不容易。这个主要是还是就是老百姓他对这个事情不怎么关心，这么说因为十多年了是吧，好多是记不得，可能当时有一些印象，但是他描述的不准确，所以说作为证据来说是吧不扎实。扎斯为了获取更多的信息，
秋云再次来到了纳姆家。纳姆怎么也没想到与秋云叔叔的见面这么快就来了，他写的信也可以亲手交给秋云叔叔了。今天我们两个来了，主要是来给你们核实一下情况，就是寨子里面隔壁邻居有没有什么证明人这种。有谁知道这一次见面大家都有些拘谨，尤其是在听说了户口办理并不顺利之后，纳姆很是伤心。这么多的人帮助你们，对不对？我们派出所的叔叔来给你们解决告。走访结束后，秋云并没有离开，虽然工作繁忙，但他还是想再安慰一下纳姆。哇，这么厚一扎。为了让纳姆开心起来，秋云提议唱一首熟悉的歌曲。要不然你给我唱首歌吧，给叔叔唱首歌来。我来自偶然相放了首走法吧。天地虽宽，这条路却能要摇头感恩的心，你心又不在那边。感恩的心，感谢。孩子的情绪总是变得很快，久违的笑容又出现在了纳姆脸上，而对于秋云来说，心情还是有些沉重的，毕竟户口的问题还没有解决。我来自何方，有情归何处，谁在想一刻呼唤我。那时候说句实话，我心里面也挺沉重的。他们班主任也跟我说过，就是这几年他基本上没调出过前三名。就是这是我非常看好他的，所以我心里面就特别想帮助他。那叔叔今天就跟你聊到这里告，叔叔要走了。这是给你的信，你写的。是，别忙看啊，别忙看到那，回到派出所你再看。行，好，谢谢啊，走了。回到派出所，秋云第一件事儿就是打开了纳姆的信。他觉得他现在已经慢慢开始长大了，他想成为一名像我们一样的军人，他希望以后自己有这个能力去帮助别人。我的愿望就是当一名军人，军人可以保家卫国。因为与秋云见面的次数并不多，纳姆想通过信件来表达对他的谢意，而且自从秋云帮助他的那一刻起，纳姆也定下决心要成为一名军人，去帮助更多的人。这个有着美好感情的善良女孩，怎么能因为没有户口而破灭了自己的梦想呢？周末，在力所边防派出所刘立辉和秋云的陪同下，纳姆有机会来到了43公里外的西蒙新县城。他们的目的地是县城眼镜店。他眼睛近视了，他其实他也知道近视了。其实我也知道我近视了，就是不敢跟家里说。在教室里上课的时候看不清那些字，每次要做作业的话，老师在黑板上抄的题目我看不见，就让同学读给我听，我就是听着就开始写。为了不给家里添麻烦，纳姆从没有跟父母提起过自己近视这件事儿。而秋云通过老师得知这个情况后，与教导员刘立辉一起打算给纳姆配一副眼镜。再看一下这边这副怎么样。这个看着展柜里的眼镜，纳姆在挑选自己喜欢的样式。去挑眼镜的时候了吗？有一个细节，我说纳姆你看，
你看吧，你喜欢哪一个款式的吧，你去挑一副。当时他看的时候，我知道他喜欢的是就是比较贵的，我看了那个价格是1000多块钱嘛，但是小女孩她还是挺懂事的，就是她就挑了一副算是比较便宜的，觉得能戴就行了，戴这么贵又不是富人家的孩子。1、2、3。很难得来一次县城的纳木把心中的向往留在了这里。组长，啊，你好。经过一段时间的走访调查，武警官兵们终于在力所村村民扎海那里找到了重要线索。就是想问一下，就是扎四家这个小孩纳木当时的出生情况。你大概还记得这个小孩是哪年出生的吗？大概我记得是04年左右。04年。他们这个组长叫扎海的，啊，他还是有点印象。他给我们提供了一个很重要的信息。有了当地人的证明，连同之前的亲子鉴定，纳木落户的材料终于齐全了。纳木，哎，跟我说你最想要什么？户口。对啊，户口。你想不想要？你先跟叔叔说啊。想。想啊。当当当当。你看一下，你能不能找出你的名字？嗯。是不是这个？这户口簿上的名字，纳木盼了13年。不哭了，爸。因为是期待已久的，都十几年都想要的，所以很高兴。我觉得我是最幸运的。耳畔还回荡着孩子们朗朗读书的声音。学校外，武警普洱边防支队力所边防派出所的官兵们再次出发了。他们看似距离很远，却又距离很近。他们心手向前，让这座大山不再贫瘠，不再孤寂。这里就成了梦开始的地方。4000里漫漫川藏线，即将服役期满的老兵最后一次踏上征场。辽阔壮美的河山再次唤起他们矢志报国的豪情壮志，蜿蜒曲折的318国道载着他们挥之不去的一一深情。天路18弯，72道拐，一路攻坚克难，川藏兵站部顺利完成冬季物资配送任务，老兵也完成了他们内心与川藏线深情的告别。军事纪实近期播出《我与川藏线的告别礼》。